你在做什么？在锁大牌啊，锁大牌，因为我看那锁大牌都有亮，但是我比较贴心，贴心，因为我把差别在哪？拿出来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就是我索性就叫它大牌软对，件。因为这个东西直接把它贴上去那个大牌的下面，其实很好用的。你看没有声音的。哦，没有敲击的声音哎。哎，我的车好像就没有这个东西哎。那如果没有的话呢？如果没有的话，就只能找你的业务了。